安啦，香妈，我们今天要转什么？要转七龙珠。今天最近真的超爱七龙珠的，但是就是这种小人系列，这种小人系列出很多哎，有出假面骑士，然后有出七龙珠的、海贼王的，那甚至最近还有玩具总动员。但是这个，其实我说真的想要的没有太多，我超想要达尔的。我要悟空或是克林。所以说我扭一转就好了。好，一转。扭一转就好了。300块。金色。金色还金色，黄色就黄色，还金色。克林呐、啊！耶、yeah, ，我想要克林，耶耶耶，我想要克林，耶耶耶。克林很可爱啊。啊，我真的跟赛亚人无缘了。我想黄色应该会是达尔哎。克林，带一只克林回家。喜欢。你喜欢？嗯。好，就这样。刚刚在另外一家店说转一转就好，转到克林了。结果来这边之后，我又想要再多转一转。我就是想要转到达尔或者是悟空，那再转一转。可以说好，你转。但是今天我比较旺。那你的手来。你确定要我转？你转。你真的吗？对。你下面一个、啊。下面一个、啊。18号。两个转。所以他们老公老婆，你把他凑成了。啊很厉害，还是有成人之美。哇，我们把他们两个凑齐了呢。对呀、啊，很棒，很棒，很棒哦。哦，你真的是神之手呢，很厉害。你还要牛什么？我虽然不知道他名字，但是我真的觉得他们很帅，很想收藏，很想扭到这只，我觉得这只超帅，这只也可以。好，也是一转就好，也是一转就好。转到了是不是？这个脸就一副就转到麦克潘啦啦，不要再骗了啦！转到金色了是不是？没有，金金，爽的嘞，超爽的、啊，怎么会不爽？哎、欸，我最想要这只真的超级帅，超级无敌霹雳帅。OK， 那这次我们的扭蛋之旅就到这里结束喽。对，今天扭蛋就到这次，扭蛋就到这里了。拜拜啦，拜拜。My God！ 我们来到另外早上的那一家店。对，小马说，因为我是克林，你扭到18号，但是我还是很想要赛亚人，不放弃就对了。我想要圆满，今天很适合，我觉得今天我的运气还不错啊，你的运气还不错啊。你的重点是至少要转到一个赛亚人吗？还是再一转就好？再一转就好。好，我们哎。欸前面也是一转就好，一转就好，这次也是一转就好。说真的，一转就好。那也要看他是给你就是一转就好。其实我喜欢他。其实我也蛮喜欢他，破坏。完了，又是克林吗？你不要再转克林了，一只就好了。我收回我刚刚讲的那句话。你说哪句话？一转就好了。啊！再一转，好了好了，再一转，真的最后一转，真的最后一转。我这次不食言，真的最后一转。好了，再一转让你死心。再给大家承受，哎，怎么是蓝色的？蓝色是什么？蓝色，蓝色可能是他跟他吧，不会是这个吧？这样有点离谱。抖，你手有点抖。谁啦？哦，可以啦。好，可以啊。说就是这样。好啦，再转呐！我真的是拿你没办法哎。最后一转就好。好。最后一转就好。我说真的。嗯。我说真的。观众朋友，如果说他在这一转之后，如果再一转的话，你先说你要怎样。我先把我的钱包给你。你又拿着他回来。我会出吧，拜托，白色的破坏王。我跟你讲，哦，转到了，终于转到了达尔。转吗？贝吉塔，超帅的。有找到赛亚人就好了，太棒了。你本来就想要贝吉塔不是吗？对，我
超想要的。满意了吗？满意了，可以了啊！我钱包给你，我说最后一转了，我说做到做到做到哦。可恶，我应该早点把你钱包收走。耶，转到了。原本只想要就是，其实我一开始这台没有很想扭，但只扭了一转之后扭到克林，然后就，殊不知我们已经转到这一个系列可以做一集了。对啊。夸张，超夸张，超扯。好啦，就这样了，拜拜。